天带大家吃全台最狂的葱蒜鸡排，鸡排上面满满的葱跟蒜，吃起来到底是什么滋味？跟我走，太夸张了吧！喂，大口客气啊！太蒜，这真的没有办法，没有办法接吻。真的不单独行。去只觉得，真的是爆量的葱跟蒜，但它的鸡排还是很鲜嫩，因为鸡排的腌料的味道是比较重，成分重口味，再加上葱跟蒜，哇，直接顶天。这已经算是鸡排披萨，喜欢葱蒜的要来试一试。好辣，它没有加辣吧？没有，是蒜头。是蒜。